加拿大莲花王凯恩，祈求师父慈悲解答。如果住远方的亲人不相信佛跟真佛宗，也没有修行消业，他死后我也没办法去他身边帮他助念超度他，我除了帮他皈依师尊，自己修法持咒念经回向给他，即帮他报名主起超度以外，我还可以做什么去帮助他往生西方极乐世界？请问哪一位活菩萨可以强制性超度他往生西方净土？求师尊金母可以吗？不空坚守观音可以直接绑他去西方净土吗？这是加拿大这个安吉尔的问题啊，安吉尔，他已经想了很多了嘛，把这个把要讲我要讲的他全部都讲出来了。你求师尊，求金母，求不空坚守观音，直接绑他去。啊，我差不多这个修法超修超度法已经进行了到今年的三月，刚好是一年，我已经做了一年。我超度的是新冠病毒死亡的众生跟有缘的众生啊，跟师尊有缘的众生，这两样我超度了，真佛宗的弟子跟师尊有缘的众生跟新冠病毒有缘的众生。我的超度啊很简单，上了法座，我请瑶池金母加持我啊，加持一次两次三次四次五次，加持五次，加持以后我自己变化成为本尊，就是阿弥陀佛，我自己自化本尊就是阿弥陀佛，然后一手是 OK 音OK， 一手是一愿印，从一愿印这里有一个法船出来，这个法船呢、啊、变成十艘法船，变成百艘法船，变成千艘法船，然后瑶池金母以大威神力射招，勒令射招。新冠病毒的死亡的众生灵魂跟师尊有缘的众生灵魂降在这个法船上面，然后瑶池金母呢以放光，以大威神力放光扫过这些法船，千艘法船将所有的幽灵全部身心清净，他的中阴身全部清净，
然后法船升上虚空，升到虚空之中，然后我以阿弥陀佛的身份教授他们念咒，念阿弥陀佛的咒，念他们的咒，念他们的名号，所有千艘法船全部念佛，念佛持咒，然后开航。要是金母喊一声开航，这些法船全部航向西方极乐世界净土。航向西方极乐世界净土，那这个就结束了。结束以后，我就感谢，从瑶池金母感谢瑶池金母，感谢阿弥陀佛，感谢地藏王菩萨，感谢观世音菩萨，感谢大势至菩萨。就感谢所有有关的所有佛菩萨，然后我入禅定，入完禅定，出定了以后，我再上床睡觉，每天晚上都做这种功课，这是我做了整整做了一年。所以安吉尔，你只要把你的远方的亲人啊、哦，他报名主起超度之外，你可以直接招请他，说到师尊的超度法会。晚上的超度法会，我就能够用这个方法把它接引到西方净土。我的次第已经讲得很清楚了，我跟大家讲的次第已经很清楚了，我是就是这样子超度的。我也没有隐瞒，我就是这样子。我先求我的本尊瑶池金母，他放光照我，然后我自己变化成为本尊，再以本尊跟瑶池金母的力量合作，把这些新冠病毒的这些中阴身跟有缘众生的中阴身全部移到西方极乐世界。这是回答加拿大安吉尔莲花凯恩的问题。